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一个老客户家，为他的那个听音乐的区域进行一个声学的改造。我们看到啊，这是安装器材以后的墙面，然后基本上全部都是乳胶漆，没有任何的声学处理。现在呢，声学材料都已经到现场了，一共有20多件啊，全部都是声博式的。安装声学材料之前呢，我们对现场进行了一个测试。声学材料呢，只能够处理呢90赫兹以上的声音，90赫兹以下的低音主波无法处理，30多赫兹的这个波峰肯定是没有办法处理的。但是呢，125赫兹以上的波峰或者是混响时间过长，应该可以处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大多数的中高音都在0.7秒左右的混响，这个通过待会儿的安装都是可以处理。同时开始安装声学材料。这一段录音呢是只装了前墙的2组声学材料以后的一个录音，可以感受一下。什么叫做寂寞？我的年纪还小，哪里懂得寂寞？这一段录音呢是正在安装低频陷阱的过程中的一个录音啊，声学材料基本安装完了。我们可以感受一下春江花月夜，那么它是一个高频的低频能量感强的低频陷阱的哈。声学材料安装完成后呢，我们对房间的声学进行了又一次的测试。我们可以看到了，除了31赫兹的这个是没有办法处理的低频的主波以外呢，房间的从125赫兹开始，所有的这个声音的混响时间都有减半。全部声学材料安装完毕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再来一段呢同样一首音乐的对比，感受一下。风来走来问我，什么叫做寂寞？我的年纪还小，哪里懂得寂寞？怎知是否快乐？风儿走远，云儿飘过，只剩下